姑奶奶，我姐夫他到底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妾做错了一些事情，殿下不要妾了。真的？那更好了。姑奶奶，你以后怎么办？妾不是。不知道，会出宫吧？出宫？出宫可以去我家呀。多谢厚爱，再说吧。姑娘，你绣的这个鹤真好看，是我见过最好看的。这是鹌鹑。哎，谁说是鹌鹑？眼睛瞎了吗？先生请慎言。你把它送给我好不好？我会好好收着的。那给了剑生，剑生能答应妾一件事吗？答应，什么都答应。哎，你来，剑锋。殿下。姐夫殿下，殿下，姐夫，殿下，不关他的事儿。说了。姐夫，姐夫殿下，姐夫殿下，错了，转过去，你看什么看？臣遵。